收到粉丝看我教程剪的 vlog， 真的太开心了。今天干货继续，再次利用音乐和音效的组合拳，提升你的 vlog 质感。首先导入这首 BGM， 由于我的 BGM 是录屏，所以需要找到 BGM 开始处，快捷键 Q 删除前面部分，然后右键点击识别歌词，找到这一句歌词开始的地方，再删除前面部分，把 BGM 挪到最前面，记得也全选歌词，后面还要用。继续听 BGM， 后面歌词唱的有连续的4个 up， 可以做一个卡点。结合歌词听 BGM， 分别在每一个 up 开始处按快捷键 M 做标记点，总共有4个标记点。接着听音乐，找到下一句 I was 开始的地方，再做一个标记点，删除歌词，在开始处拖入音效，胶卷过卷声。指针拖到开始位置，用键盘的方向键向后挪15帧，加入一个秒针音效。指针放到秒针音效结尾，向后挪5帧，复制一个秒针音效，重复后移5帧，再复制一个。这个秒针声音有点低，全选，音量调到5。找到前面做标记点的第5个标记点，放音效，闪光灯。指针放在闪光灯音效开始处，向后挪5帧，放音效，转动齿轮的声音。整个音乐和音效的部分就做好了。开始添加素材，添加第一个素材，整体干净一些，后面会加文字。在闪光灯的音效处给视频点击定格，定格长度对齐齿轮音效结尾，删除后面部分。找到前面做的第一个标记点，给素材添加位置大小关键帧，向后挪8帧，把素材整体向上移，关键帧自动生成。向上移多少这个不固定，根据感觉调整就可以，主要是要有一个向上滑动的效果。还是第一个标记点处导入一个视频，开始位置打上位置大小关键帧，向下移出屏幕，向后8帧，视频向上移。接着再导入3个素材，每一个都对齐一个标记点，开始处打关键帧，移出8帧后向上移。最后是5个素材在一个画面显示的效果。全选4个素材，结尾都和定格前的视频长度对齐。全选5个素材，新建复合片段，和后面的定格素材中间加一个转场，泛光，时长0.3秒。给定格素材加模糊特效，数值50，再加老照片3特效，数值不做调整。指针放到转动齿轮音效开始处，添加一个照片素材，缩小，放到合适的位置。接着每向后2帧加一个照片，直到齿轮音效结束。我用了16张照片，这里注意照片摆放没有统一标准，看你喜欢就行。所有照片长度与定格素材长度一致，全选定格素材和16张照片，新建复合片段，再向后放一个视频素材，2个素材中间加转场旧胶片，开场素材就做好了。开始做文字部分，指针挪到最开始的位置，向后挪2帧，添加文字，加入场动画，渐显，时长0.3秒。在每一个对齐秒针的位置，再添加花字，入场动画弹入，时长0.2秒。所有文字长度对齐第一个标记点，文字部分就做好了。选中 BGM， 添加自动采节拍2，后面依次放入你的素材，每个素材长度占3个标记点。本次剪辑共用12个视频，16张图片，一起看效果。I was down, but now I'm up. I was down, but now I'm